好不好玩？慢点啊！哎呀，还是宝马3系，不错。送走了啊，宜昌的兄弟，下了好大。喝水，喝水，柠檬茶。好，来，柠檬茶。这高兴点的，打成就，把打成就来不？他打成就喝哇！打成就。今天40号，今天告了个大单子啊！感谢业主朋友的支持。这空调买得好。感谢。现在到达钱江，先把大冲酒拿出来，装一下逼，来，逼哥要整起来。这个天气，但愿等一下不要下暴雨。走了，我们现在去钱江市中心城。看美女。这买蛋糕干嘛？这，你一个，我一个，这还有2个，给你前妻和小孩拿过去。哎呀，这个是不是很好吃？这个 beautiful， 我们男人出来玩，不要忘记加一下。好的。第一次来到钱江市区，昨天在那边没买的，今天来买的。感受一下这个估计到底什么样子。就这么冲动的消费了。你拿了几双？今天不出去洗脚了，帮我踩下背算了，就在家里睡了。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路。又变重了。PC 舒不舒服啊？PC 好不好玩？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，春